孩子只要一咳嗽啊，妈妈都会觉得，哎呦，怎么你又咳嗽？孩子经常生病，绝对是因为自身的免疫力不好。孩子生病，千万不要只是想到哦，要看医生，要吃抗生素。其实除了看医生和吃抗生素之外，一定要把孩子的自身免疫力调理好，不然的话，好了，过几天遇到敏感源，遇到细菌，又在咳嗽，又在伤风感冒。不管是伤风还是咳嗽啊，一直反反复复这样子的话，一定会伤到我们的支气管啊，伤到我们的肺部的。所以一定要从根源开始解决，才能得到真正的改善。想要修复改善肺部的话，Tigros 的双重保护可以帮助你清理、调理、修补，还有维护一步到位。双重保护里的葫芦籽呢，是可以帮助我们清理我们的肺部杂质，修复坏死了的细胞，还有抵抗空气中的细菌还有病毒侵入我们的肺部。而 Immune 呢，就是调节免疫力系统的，改善咳嗽还有呼吸道的这些症状，减少感染还有发炎的风险。想要改善孩子反反复复的咳嗽还有鼻敏感的问题哦，真的一定要从内调理，然后一定要改善他们的免疫力才是王道。葫芦籽和 Immune 呢是全天然成分所提取的，所以它是不含任何的西药成分，所以不管是小孩子或者是老人家都可以安心服用。如果你有遇到久咳不愈啊，经常会鼻敏感啊，或者是呼吸道肺部都有问题的话呢，那你可以来找我黄飞啦。